大家好，本人是陈龙宇。你们知道吗？坊间有很多风水师专门靠讲风水禁忌来吓你。他可能整个网站都在讲风水禁忌，或者看阳宅的时候都在讲风水禁忌。重点是这些风水禁忌是怎么样？是没有用的，是不会准的。那讲这些来吓你，吓你的用意是什么？就是卖你法器嘛。可能看个阳宅一两万块，结果卖你一二十万的法器。我相信很多人都知道这种事情来看阳宅的客户也有很多都遇到这种情况，然后看的没有准，不准，才又来找我那讲什么？讲说什么开门见灶大门见电梯，厕所居中，穿堂煞等等。我们这堂课会讲的17种17种你常见的风水的一些禁忌讲的好像说你不买法器，你就会倒霉一辈子但真实的风水现场不是那些老师讲的这样子我们看的是科学实证跟整个气场那今天这堂课我就要公开我过去20几年来看过上千户大楼住宅后发现的秘密哪些煞是你真的该怕的，哪些只是被夸大的话术，还有会教你几个简单又科学的补救方式我们不是用迷信的方式，也不买东西，不用买什么法器之类的，也能守住你的健康与财富所以你千万别错过，因为你的家可能正被这些煞气慢慢的吃掉运势。好，那我们接着讲大楼最常遇到的风水禁忌，最后一节课第16集，重要的6大风水禁忌这个是我认为外面讲这么多风水禁忌其实这6个是最重要的，这六大第一个四象失衡，气场破败，这我们讲过了这个在第几节？在14住大楼必看的第14那个高楼风势过墙那个好，再来是峦头煞气近者必应这个在第15节这里住大楼必看的15节阳台外煞再来床位座位后面是门窗，这个也讲过了这个是在第9住大楼必看第9床头无靠或靠窗这里好，那再来这三个比较没有人在讲，但是我觉得它很重要就像第4个叫做同层电表箱集中就是它的电表集中在某一间房间或某一个地方第5个叫管道间位置禁忌就是它的某一个房间或某一个地方，它刚好是那个整栋大楼的管道间等一下就我们解释的第6个最重要的就是我们三元纳气的要纳旺气必衰气好，那这就是刚刚我讲过了这3点讲过了嘛那第4个我们来讲什么叫做同层电表相集中这个我举例一下这个我去看阳宅遇到的这种情况有三个这种情况，第一个是在台中第二个跟第3个都在台北。那这种会怎么样这种就是比如说一间房子一层房子，它是大楼的啦一层房子。那像台中那个是在这边这一间我在其他地方这边量都很正常，那个磁场都很正常。所以磁场很正常，就是进去罗盘它指针在外面差不多，当然不会完全一样嘛，这讲过了在外面不会受干扰，所以我们的方位要在外面量好。进去它可能会固定偏几度偏个10-20度这样子不一定不一定不一定偏几度假设偏个10度，但是这一间却偏了40-50度、50-60度都有，那这一间就是有问题嘛，磁场有问题嘛。好，那像台中那个我就问他说看谁住这一间，因为他们那个好像就是很多学生一起住在里面，我就问这个谁住的一个女生回答我，我说她住的，我说这间磁场不好不能住，其他的我帮
帮他们调好，但是这一间磁场有问题哦，这个就算三元纳气调好了也没有用哦。结果那女生就说，对啊，她一般来这边住没多久就车祸，而且是已经车祸的两三次了，但是还好都没有很严重哦。啊，再来像台北那两次也都有问题哦。那因为时间关系，我们就不一一讲了啊。就是某一间哦，某一个地方跟其他房子里面的度数啊，磁场度数不一样啊，就那方位量起来不一样。好，那这个气场哈、层次破坏，所以强电会干扰住宅内气流的运行。哦，电表箱内啊、集中大量的电线与电流嘛。哦，所以大楼它有时候电线哈、它就集中在一个地方这样子。哦，当负载高时会产生电磁场哦，虽然单一户电表电流有限，但如果数十户集中在同一处哦，叠加后的电磁环境就会明显升高哦。那长期暴露在电磁场环境中，有研究指出可能会干扰神经系统、睡眠品质，甚至与部分身心症候群有关。但是这个外面老师很少讨论这个。那这个要怎么办哈？这个像我会买那个专门量那个电磁波的啊，然后如果有带去的话，就帮客户量；如果刚好没有带去的话，那就请客户自己去买。那个一支大概台币大概1000块以内就可以买得到啊。然后量它的那个附近的磁场怎么样啊？那个电磁波怎么样？哦，叫他量。哦通常罗盘它的指针突然偏了几十度，那一间通常就是不能住人了。好，再来第五个这管道间位置禁忌嘛。哦，那管道间设在卧室的墙面会怎么样？会睡眠被干扰主健康受损。那这里管道管道间常设有排水、水塔、水管，就是指这些热水器通管等，会产生流动的声音与震动，尤其半夜水流声响会干扰浅眠者。那若是老旧的管线常常还会伴着这个潮气、霉菌、异味容易引发鼻过敏、气喘，睡眠品质会下降。那长期处于这种环境的会有头痛、耳鸣、容易惊醒、情绪不稳等状况。这个符合我们风水中的气场不宁则神不安之说。这个也是风水是比较少在讲的，但是我觉得这个也很重要。第四点跟第五点这个其实都很重要，但是一般的风水老师比较没有注意在第六点，这个是一般风水老师不会的，除非他有跟我们学三元纳气就是要纳旺气，避衰气。这个旺气是指接引当运最有利的能量进入屋宅我们这个气其实不是只有空气而已，我们其实就是一个能量，它包括阳光，包括气，包括声音，包括磁场，包括很多东西，所以它概括来讲就是一个能量那旺气就是元运当旺之气，就是目前的元运它当旺之气那就好比顺风而行，事半功倍。那的好处就住进去之后，财运亨通健康改善，家运稳定升迁顺利，贵人福助多等等等那衰气就是已经走下坡了，就是不合元运的退气甚至带煞的气若不慎纳入，就像逆风而行，万事不顺即使努力也容易白费心力。那坏处就是易破财、事业卡关、家中多病心情烦躁、口角多、家庭不和但是这个因为它气是看不到的，能量看不到的，所以很多人都疏忽了，很多人都只在乎外面的一些煞，因为那个肉眼看得到的，但这种肉眼看不到的他就都疏忽了。而且三元纳气一般老师也不会所以很多都疏忽了好，再来这边用案例来做一个总结我用3个案例比如第一个，这个大楼缺角或镂空
中空设计的这个案例。那我这边案例是来证明说这个没有关系。这个我们前面几集里面的一集嘛，都是大楼缺角啊，然后或者是镂空设计的啊。那你们有兴趣可以去我的网站上看我的网站上面那个调整案例那边里面有所以我们这边就大概写一下就好了。这个就是被我调整过后从无业绩到10亿的成功故事他这个案主叫李志忠然后电话地址都有，然后这个是我那个案例的网址，你可以去看然后这个它就是那一种缺角的，要是这样子它缺蛮大一角的缺角也不会怎么样啊，住了也是很好啊再来第二个这是门通床的案例然后这个王小姐这里面案例都有了你可以去看这个我大概讲一下她是因为结婚多年然后不孕，然后后来请我去帮她调整，然后我帮她调一个门冲到床，但是纳气是好的然后大概也不知道经过多久忘记了，我上面有写然后她就跟我讲说她怀孕，而且当初我就跟她讲说我这样调会生女生因为她没有办法调生男生只能生女生所以她说没关系，那怀孕后来证明也是女生这个案例那个在这边我那个都有了你那个到我的网站上面去看都有这个是陆冲，这个是我自己的房子这个我在2000年的时候我在嘉义太保那边租了一栋那个2楼的而已啦，1、2楼的1楼当店面，2楼是给我父亲住那一个就是陆冲，那个很长的那个陆冲，但是为什么我敢租？而且我一租就跟他租3年了，这个我案例里面有讲那我的教材就是在那边发行的那赚的钱到现在都还在赚嘛那我爸也赚了很多钱那为什么会陆冲没关系这个我那里面也都有讲好，那再来这个每一堂课的最后这边我都会讲这个，那你如果听过了你就直接可以跳过去那因为有些人他可能会只看到我其中的一部影片所以我们要讲这个重要观念就是你知道为什么绝大部分的风水师都赚不了大钱，有的甚至生活潦倒吗？这个是因为阳宅风水它分成2部分，分成刑家和理气。那刑家就是我们这堂课要讲到的部分就是包括外面的形煞和内在的风水禁忌。那这方面只能避凶就是你知道了，你也没有办法趋吉，你只能避凶，就避开这个形煞的凶，避开这些风水禁忌的凶那你避开了，它其实没有办法帮你赚钱，只是避开凶相凶险而已那真正能够趋吉，真正能够让你赚钱的是什么？是理气它才是你能够让财运转旺、趋吉纳福的关键。那什么是理气理气其实就是只要用到罗盘的都是理气的那我们三元纳气我用的三元纳气也是理气的其中一种那我20几年来帮人家看阳宅20几年来，我只用三元纳气但是我不是只有学这个，我房间的风水派别我也学了1、20派我的课程里面也有教我一个派别大概都用2节课来就教完了，而且我不是只教他们内容，我是还解释他们哪边有逻辑上的问题，然后再帮他改正过来但是那些派别，我认为那些派别都不会准我用了20几年来，还有我的学员都是用三元纳气我认为会准的只有三元纳气那三元纳气它是掌握时间与空间的能量流动规律，它要用时间跟空间2个配合，那精准计算旺气从哪边来那以坐向为本，决定如何纳旺气，避开衰气这才是真正能改变格局、扭转命运的技术。刑家是风水的基础，而理气才是风水的灵魂，而三元纳气才是理气中最准的一个派别。好，那这里有2个我阳宅调整实例的网站，里面有20几个案例，那些案例都是真实案例。我上面有写如果有假的、虚构的我都愿意负法律责任而且我们案例
里面有很多都是有名字、联络电话的还有他的那个卫星地图或室内格局图那是一般老师他不会用出来的，因为一般老师很多案例都是虚构的都常常说什么他帮什么某某上市公司看某某什么人看那个要写我也会写啊，那个很容易写啊，大家都会写但是真的是这样子吗？还有调整过后真的有用吗？那我们这些案例都是真实的案例，你有空可以去看你扫这个 QR code 就可以点进去看那台湾的看这个，大陆的看这个两边内容是一样的因为大陆的看不到台湾的，所以把它分开好，最后如果你觉得这部影片对你有所启发，也许你的朋友亲朋好友也正需要这样的资讯，那欢迎你转发分享，让更多的人一起受益。好，谢谢各位。